全国寻找这位帮助咱们卡友的一位好心人。货车司机一路守候发来的求助信息：老弟您好，我想求你帮忙。12月20号，我的车从三门峡出来到渑池服务区，因为一路下坡，我到服务区开到降温池，想给轮胎降一下温，结果车突然坏了，打不着火，我就赶紧下车，从水池里出来，想找个车帮我拖出来。紧挨着我的是一个快递车，他说他的车是公司的，让我重找一辆。我就敲离我也挺近的一辆挂车的车门，给他说想让他帮我拖一下。司机大哥二话没说，就让我赶紧拿拖车绳子，很快就帮我拖出来了。我给他钱，他也不要。他媳妇儿看我从池子里出来了，裤子都湿了，就要从车里拿东西给我吃。车拖出来后大哥又过来帮我找打不着火的原因。后来这位大哥就走了，当时也忘了留他一个电话号码，也没有记住他的车牌号。希望老弟能不能帮我找一找这位大哥，谢谢你。这位帮助卡友的好心人给困境中的货车司机带来了光明，咱们一定要找到他。卡友们满怀着感恩之心，盼望着向他致谢。我呢也准备了一份小礼物，只等找到咱们的这位无名的好心人，期待交到他的手中，让他知道他的善举温暖了每一位离家在外货车司机的心灵。关注我，为正能量点赞。